十，六十，六十，加油吧，我的老哥哥们！大家好，我是大木。哎，大家好，我是晃晃，我们是肉食动物。哎呀，晃晃，哎，今天我们要聊聊爱情。对，你期望中的爱情应该是什么样的？我其实特别想体验那种偶像剧里的爱情。哦，这个我熟啊。是吗？就是那种恋爱之后，然后发现家族破产，郁郁寡欢，流落街头，被车撞到失忆，去医院查出十二种癌症，要输血的时候发现你的女朋友是你失散多年的亲妹妹，这种吗？这也太惨了吧。偶像剧一般都这种设定了。太惨了，我说的是偶像剧里面美好的一面啊。比如说，就我们相识在校园的图书馆，我们挑中了同一本书，手指碰到彼此，然后四目相对的那种爱情。太久了。对，这样陪我演一下好不好？演这种吗？哎，陪我演一下，好吧？啊，哪本啊？不是，哎，这本不是这本，不是那本。碰一下呀，要碰一下呀！哦、一定要碰啊！当然要碰一下了。老公，有人耍流氓。结婚了吧？演个单身好吧？好巧、哦，好巧啊！我们有一样的胡子。演个女人好吧，演个女人啊，性别也要卡这么死吗？当然啊。啊，好巧，好巧啊！你也喜欢这本书吗？哦，可是就剩这一本了。我的，让一下好吧，让一下。哎，你也喜欢这本书啊？啊、哦，可是只有一本了。那给你吧。好的。来回让一下好吗？来回让一下呀。你也喜欢这本书啊？哦，可是就剩这一本了。那给你吧。哦，还是给你吧。好的。你这完全没有要让的意思呀！偶像剧嘛，一般开头都是这样了。哎，邂逅作为偶像剧的开头确实没问题啊。那接下来就应该是我们浪漫的婚礼了。那你觉得什么场合比较适合呢？我想找一个特殊点的地方，就是可以追忆青春的那种啊。这种啊，欢迎大家来到二位新人的婚礼现场。你是主持人呐？今天二位新人别出心裁的把婚礼选在了校园操场。谁会在操场上办婚礼啊？你不是要追忆青春吗？哦，合理合理合理。现在向我们走来的就是家属方阵。还有这个环节啊？走在方阵最前列的是男方98岁的奶奶。我奶奶太健康了吧？这身 JK 制服显得奶奶格外的俏皮。我奶奶太敢穿了吧？接下来向我们走来的是男方前女友方阵。前女友还有方阵吗？这是一个一乘一的方阵。一个人也没必要是方阵了呀。你的前女友把她的新婚贺礼扔向了舞台。哦，这是什么呀？标枪。他是要干嘛呀？渣男。接下来让我们有请新娘登场。哦，现在以100米速度向我们跑来的就是新娘。太快了，跑过了呀。又回来了吗？至此本次婚礼已经过半。嗯，接下来进行本次婚礼最重要的环节。哦，应该是那个交换定情信物了。广播体操。广播体操跟我们婚礼完全没有关系啊，进行下一个环节就好了呀。我这里有一个新娘想要问新郎的问题啊。哦，好的啊。如果新娘和你妈妈一起掉进大海，你要救谁？救新娘。哔哔，错了。救我妈。哔哔，错了。那到底救谁啊？就救大海吧。这是什么题啊？环保知识测试题。这个题跟我婚礼完全没有关系吧？接下来有请二位新人交换定情信物。哦，好的。男方掏出了他胆结石定制的戒指。钻石。男方从他胆里掏出了钻石。从兜里。男方从他兜里掏出胆。我为什么要掏个胆啊？象征爱情的勇气啊。从兜里啊掏出钻戒。新郎掏出了钻戒。有个人尖叫了。啊，戴在了女方的鼻子上，戴手上就好了。好了，有请新娘交换定情信物。哦，哎，这是什么呀？满满的一缸金鱼啊。哦，金鱼，这是希望我们以后的日子金玉满堂是吧？啊，不是啊，他只想说你啊，好多鱼。
完全不是他想说的，是你想说的吧？婚礼到此结束。啊，婚礼之后啊，就应该是我老婆怀孕了。哦，这么快？哎，然后我在产房外啊，焦急的等待，这就迎来了偶像剧的结局。哦，结束了吗？哎，对对对对对。哦，医生，麻烦你了。啊，我不是医生，我是来送桶装水的。铿锵，蹲蹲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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没必要演这个角色吧？演个医生就好了呀。哦，医生，麻烦你了。放心吧。啊。深呼吸，用力，深呼吸，用力，深呼吸，用力，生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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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啊！先生，恭喜啊！哦，这是我的孩子啊！好丑，有你这么说话的吗？啊，刚不是我说的，是你的孩子对你说的。孩子怎么可能说话嘛？先生，小心你的孩子。哎，我可以亲他一下吗？当然可以了。先生，你拿反了。我怎么可能拿反吗？先生，小心你的孩子。哎，我可以去看看我老婆吗？当然可以，这边请。老婆你辛苦了。你瞎吗？我是医生啊。老婆你辛苦了。我是护士。请问你是我老婆吗？怎么，老公你失忆了？没有，老婆，你看这是我们的孩子。哇，跟我长得好像。是啊，你看。我们仨有一样的胡子，够了吧？谢谢大家。太好笑！那应该是国内最好的麦台了，对，这个好顶啊！感谢肉食动物，喜欢肉食动物的朋友，不要忘记为他们投票。三、二、一，请投票。两位合作多久了？两年多吧。对，但是你们两个的默契完全不像、对啊，不像两年哈，马上就火了呀。是啊，因为我们宁静姐都已经听得乐出那个踩鸭子脚声来了，都是我乐的太好。静姐，这个不上热搜是不可能的了，真的是。是，我没有冒犯的意思啊，大家就见过那个什么，那叫尖叫鸡还是怪叫鸡那个？刚刚就是。真的，你感觉这个人从来没有乐过，今天你发现我居然可以笑，嘿，哈哈，这就是那种感觉。没有，就是他掏出那个胆的时候，我真是忍不住了，真的。静姐以前看过这种漫才表演吗？没有。哎呀，太好笑了！千花姐看过这种漫才表演吗？有看过，但是很好看。今天我觉得它非常有画面，然后是我觉得是两个男人的浪漫。通常一个男人聊天应该是这样的状态吧，然后他们的默契非常好。然后我是一直看了看电影一样，在看到很多画面，我觉得那个是挺厉害的。谢谢。那个、我跟你讲，什么叫厉害？厉害就是今天不谈技术，就是笑。冠军，前两期那都是什么？这才是冠军，这才是冠军。不要太激动，那个在上两期大老师已经发出去7个冠军了，好吧？我们排名第8，确实是厉害。像静姐说的，已经可以不讨论技术了，但我还是要说他们的技术太好了。对呀、对，就是这个动作啊，哎，对，你们也可以介绍一下你们的职业角色，就是哦，就漫才是这样的，它一般分成两个角色，一个是吐槽的，一个是装傻的。对，然后在装傻的时候，比如说他说了一些奇奇怪怪东西的时候，我要打断他一下，就这个就是打断。他其实是要吐槽我，就是说出你们的心声吧。一个好的吐槽就是比你们快个0.5秒，对，然后把那个小胖手拍到他的身上啊，这个其实就是定式，就是漫才表演，也许就这个是最有代表性的一个动作，比较经典了。对。但是他们呢，今天用这个动作演了一个吊孩子，我是很佩服的，很佩服。对，那个反复的吊，可能大家就很了解漫才以后，对，可能才要演这个。但是你们两个像我们。好像大家也没有太看过漫才，也能接受这种包袱。对，太优秀了，真的太优秀了，太优秀了。是的，他是很有画面的，真的很有画面。好，谢谢。因为我们的舞台上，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印象，其实有过多次漫才组合的尝试，啊，甚至我本人跟王建国也有过非常失败的尝试。请听题，来啊！一所小学校园里啊，饲养了母鸡20只，20只。黑兔子的数量是母鸡的1/2，而白兔子的数量是黑兔子数量的165倍。165，请问啊，白兔子咋就这么多呢？我哪知道？哎，说实话，其实那是我第一次看漫才。
真的别骂人好吧，聊天聊天。什么时候啊？真的真的。夸你两句就不要骂我了。对，因为就是你很细很细，所以那种就是对咬得很死才有那种画面感，所以我就是挺厉害的。对对对，就是配合要默契一些。对对对，非常厉害。我们这个舞台上，对，就是刚刚说到的，包括我本人在内的多次失败的漫才尝试，让我们以为可能大家就是不爱看这玩意儿。原来是因为才华不够，就是演的不行，就是演的不行。人家演的好的是可以让观众接受，而且。根本不在乎他是什么什么漫才不漫才，脱口秀不脱口秀，什么技术不技术，就是好笑。对，恭喜二位获得4个领校园的拍灯，进入淘汰区。谢谢。